上集结尾，威兹航空801号航班的机长纠正了副驾驶一次危险的过早下降，但他们并未意识到，一个由自己亲手设定的错误的转弯指令正潜伏在飞行管理计算机中，即将把他们带入绝境。当飞机通过最后的进近航点 Juliet Sierra Tango 时，副驾驶正准备按照程序继续下降，但令他震惊的一幕发生了：飞机突然自动开始向左转弯，这个转弯将直接把他们带离安全的进近路线，飞向周围的高山。副驾驶大吃一惊，他立刻断开自动导航，试图手动将飞机拉回直线航路，但此时机舱内的指挥系统已经彻底崩溃。机长此刻做出了一个致命的判断，他认为飞机已经偏离了航道，或许将错就错，让飞机完成这个幽灵转弯，再重新对准跑道是更稳妥的选择。于是他伸手干预，亲自转动航向旋钮，并重新接通了自动导航，命令飞机继续那个错误的转弯。灾难性的混乱发生了，机长在控制飞机的方向，而副驾驶在他的精神世界里仍然认为飞机在直线飞行，于是他再次开始下降。机长完全没有注意到副驾驶的下降操作，一个向左转，一个再下降，他们得到了这两个计划中最坏的组合。飞机一边转向高山，一边一头扎了下去。此时，他们的高度只有1880英尺，而航迹前方不远处就是一座海拔超过3100英尺的山峰。飞机的守护神增强型近地警告系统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吼声 Terrain ahead. Pull up. 这是最高级别的警告，意味着必须立刻执行地形逃逸机动。程序刻在每个飞行员的脑子里：断开自动驾驶，油门推到最大，机头拉到极限。但在巨大的惊吓和混乱中，训练有素的专业素养被瞬间击溃。他们没有第一时间断开自动驾驶，他们没有将油门推到最大位置。更糟的是，2名飞行员同时向后猛拉自己的侧杆，但由于自动驾驶仍在接通，他们的部分操作被打了折扣。飞机机头被拉起到了近21度的危险角度，但由于动力不足，速度在急剧衰减，他们即将失速，然后一头撞上山脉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这架飞机的设计哲学，它最底层的安全逻辑被唤醒了。空客320拥有一项名为 Alpha Floor 的硬保护功能，当系统检测到飞机即将失速时，它会像一个求生本能被激活的生物，瞬间夺取控制权，无视飞行员的油门位置，自动将发动机推力设定到最大，澎湃的动力瞬间注入发动机，飞机以最大推力向上爬升，以毫厘之差擦着山峰的边缘飞过。他们得救了。飞机的自动化系统在最后一刻纠正了人类的连续失误，机组人员死里逃生，但他们并不知道，这个刚刚拯救了他们的守护神，也给他们带来了下一个同样致命的危机。因为 Alpha Floor 一旦触发，就会激活一个名为 TOGA Lock 的功能，这个功能会将发动机的推力锁定在最大状态，除非飞行员手动执行一套特定的解锁程序。他们刚刚逃离了撞山的噩梦，却发现自己被困在了另一个噩梦里。他们不再是飞机的驾驶者，在某种意义上，飞机正在驾驶他们。